觉得这个绯闻案呢，我觉得有七个疑点，我觉得七个疑点是值得我们去讨论的哈。第一个疑点就是说，我们看刚才韩国瑜出来说他要走法律途径，他要怎么样来控告吴子嘉，那是在昨天哦，应该在礼拜五哦，嗯，因为礼拜四吴子嘉爆料，结果礼拜四吴子嘉爆料之后，让当天韩国瑜所有的这个联访他都拒绝，嗯，也不愿意澄清。我们照理来讲，他礼拜五的讲话应该礼拜四就要讲。他有分层次啊，他礼拜四第一时间呢，刚好是一个划龙舟的活动嘛。对，他就是不受访，但是他当天拖到晚上的七点钟，他有一些缓冲期啦。中间有大概有两到三次可以联访的机会，过去韩国瑜都是立即就回应了。嗯，其实这个问题是一个我不知道叫膝盖反应式的问题，就是说我有没有外面有外遇有小孩这个。那难道还要去回家去讨论吗？还要去问一下吗？不会吧？所以这个东西没有就没有，应该说就是没有。吴子嘉，你要我道歉啊！我如果有，我退出政坛，我不选总统了。这个是一个应该是个很自然的事情嘛。就像你问我，你说，哎，你刚才有没有吃中饭？抱歉，我要想想，我要晚上再回答你。不会嘛？你有没有吃中饭？这是不是膝盖反应式的问题呢？所以这么膝盖反应式的问题，而且又是。有跟没有就是一翻两瞪眼，再来就这么好回应的问题，而且又是可以增加你被吴子嘉迫害的一个形象。嗯，你为什么不立刻反应？你为什么拖了一天？然后当天晚上才由高雄市政府发了一个声明说，我礼拜五要去告这个吴子嘉。这个我觉得有违常理。这是我第一个质疑，说为什么黄文才失踪了？哦，那他这两天没上班，有没有请假了？哈，这个我觉得议会去查一下。而且失踪在忙什么？对，而且你既然是这么了解这个事情，你应该帮忙韩国瑜来帮他辩护嘛。嗯，他为什么躲起来？刚刚时期也讲，会不会怕多说多错？第三个就是说，那为什么王小姐的脸书要忽然关起来？嗯，哎，这也很奇怪。嗯，不堪其扰啊。哎，对，好，第四个，既然没事，请出来说明嘛。照片一直被当漏。对，这个就跟第没事干嘛出来说？不是，这就跟第四个，因为如果你今天你跟韩国瑜没有关系，或者你们本来就是普通朋友，你也可以出来说明嘛。因为这个东西你被人一辈子躲啊。嗯，对，这也不公平啊，对你的小孩也不公平啊。既然这个小孩也是无辜的，你也可以说这些事情子虚乌有，你站出来开个记者会，来。因为你现在已经被人家收到你的照片，你的名字，你已经不太可能再隐藏起来了。我们其实想象一个反应哈，如果我被抹黑一件事，对啊，我就生气，我一定要跳出来嘛，我一定要反击嘛，对不对？今天对，就是我想任何个女性今天被人家这样子，那很自然就做一个母亲，你也应该会站出来说啊，你们这样子，而且你这样会引发很多民众对于吴子嘉的不满嘛，因为你这样也伤害到那位可爱的小女孩，而且也伤害到这位单亲妈妈嘛。那王小姐也是很不容易啊，一个女孩子这个抚养这个小女孩，所以我觉得王小姐为什么急着删脸书，这也很奇怪。如果你行得稳坐得正，你怕人家看你脸书干什么？你反而可以在脸书上攻击吴子嘉，反而可以引发大家对韩国瑜更多的支持嘛。嗯，他可以写一篇声明啊，对不对？这个就算他不露脸，很好操作的。今天只要吴子嘉只要是误会，这叫故意造谣，就像造谣，那这个根本就是韩国瑜拿起枪来打了，而且这把枪还是机关枪啊。可是为什么不做？我也搞不清楚啊。再来，再第五个就是说，刚刚讲过这个王小姐的侄子在北农工作，我也觉得韩国瑜。他的反应也很奇怪。今天我如果说时期啊，我们是朋友，普通朋友，单纯朋友。如果我是北农的总经理，时期的弟弟哦，就侄子说来应征，对不对？我们基于说，哎，你的专业也符合，学历也符合，那我们当然，你说尊用人为亲好了吧？这也不为过啊，因为我认识你啊，我认识你，你的我对你，我们有互赖基础，所以我觉得你的亲戚应该也值得信赖嘛，人品啊各方面，这也没什么不可告人的。为什么讲说，哎，我们这是依法？好像就把它推到说是法律的层面，其实我觉得这个如果从一般的正常关系的来讲，这个很好解释。对，我认识王小姐，王小姐是我的好朋友，我也相信她。那她的亲戚我也见过面，我也认识。那我觉得这个时候她愿意来帮我，我也很乐意，这很好解释啊。感觉为什么要一直闪躲哈？最后就是说，第六个就是为什么剪掉搜索王小姐家，是因为你的牌咖吗？那其他牌咖剪掉也管太宽了吧？有没有其他牌咖也被搜索？那这个东西你要，这个我觉得你，因为你韩国瑜是这个案子的相关人士，那这个东西我觉得，当然啦，这个案子已经结掉了，但是就是问为什么会这么奇怪？这个是有点大家觉得匪夷所思的地方，他恐怕不是陌生第三者。最后一个就是刚才大家都提到了，
他去台，他为什么一直答非所问？所以大家说你为什么去台南怎么样？问什么好像是去王小姐一样。他说他就跟你讲一些别的东西，就是以韩国瑜过去的直率来讲，他大可以好好的明白的来表达哈。那我觉得他礼拜五去告，为什么？我觉得他反正对他来讲，他不告就变成说他默认了，就他一定要告啊。那不管怎么样，我觉得他至少让这个就是今天这场游行活动，它的正当性增加了。那我也认为吴子嘉做的事情是在帮韩国瑜，而且我认为今天的这个活动，接下来他可能北中南东都会这个新活都会办。好，那我觉得啦，以目前来讲，韩国瑜国民党的初选胜出的机会大幅增加。周末晚间九点，敬请锁定《政治到了周末版》。